他为何一天到晚指桑骂槐？他为何背地里总对铲屎官使坏？他又为何屡屡偷走主人的钱财？在秃的小屋里，我们体会到了喵生的无奈。别的猫形貌屹立，一表猫才，而它却长得不是一般的埋汰。别的猫一身肌肉，到处耍帅，而它却长得像个俄罗斯方块。别的猫受到主人盛情款待，它却被铲屎官一次次拒之门外。别的猫整日鸡鸭鱼肉，胡吃海塞，它却每日只能吃糠咽菜。别的猫整天不干别的，就知道秀恩爱，而它却揣着小手手，孤独地躲在角落里发呆。它们在生活中经常受到不公平的对待，尤其是身处如今这个看脸的时代，长得好看的总是会得到铲屎官更多的宠爱，生活的更是无比悠哉，而长得丑的却被放养街头，没人疼爱。他对铲屎官的偏心耿耿于怀，时间久了心里越来越变态，为了报复铲屎官到处搞破坏。如果不爱就请不要购买，既然买了就请好好对待。你对他爱还是不爱，他心里都明白。看小屋视频，品喵生百态。